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第95期《了不起我的国》节目。都说城里人会玩，其实我们的村里人也很会玩。城里人的洗衣机只用来洗衣服，而村里人的洗衣机还可以洗地瓜和土豆这样的农作物。那么这种啥都能洗的洗衣机到底是怎么来的呢？四川有位村民用刚买回来的洗衣机洗了地瓜和土豆，结果泥巴堵了排水管。农民向厂家投诉洗衣机质量不好，厂家的总裁听后不但没有消极搪塞，反而灵机一动，既然农民有需求，我们何不提供这样的产品呢？于是，一种排水管大，既可以洗衣服又可以洗地瓜、土豆的洗衣机应运而生，在城市家电市场接近饱和的情况下，迅速打开农村市场。而这个厂家就是当今电器行业世界第一大品牌海尔集团。海尔集团一直靠积极创新来适应市场变化。海尔官方微博还专门发起创意征集活动，征集创意为产品研发找到灵感。群众脑洞大开，什么不需要洗衣粉的洗衣机，洗衣可以自动晾干并叠衣服的洗衣机等等五花八门的创意扑面而来。虽然有些过于前卫，但是也有如智能触屏、自动检测衣物多少、根据水质软硬自动控制洗衣剂剂量等一批创意已经得到了实现。不仅为客户带来了超出预期的全新体验，也成功将中国创造推向世界的前沿。曾经的海尔只是一个濒临破产的小厂房，而如今却已经位列亚洲50强，2次被英国金融时报评选为10大世界级品牌之一。从2009年开始，连续8年蝉联品牌销售量世界第一，先后在全球建立5个研发中心和24个大型生产基地，将产品销售到包括美国在内的100多个国家和地区，成功收购新西兰国宝级家电和奢侈品牌 Fisher-Paykel。海尔位于纽约的美国总部大厦甚至成为了纽约的标志性建筑之一。上个世纪80年代，包括海尔在内的很多企业引进国外先进的电冰箱技术和设备，那时家电供不应求，很多企业只注重产量而不注重质量。海尔却没有盲目跟风，而是严抓质量，提出要么不干，要么就干第一。1985年，一位用户来信反映海尔冰箱有质量问题，公司总裁张瑞敏让员工用大锤亲自砸毁76台有缺陷的冰箱，砸醒了员工的质量意识。当家电市场供大于求时，海尔凭借差异化的质量赢得竞争优势。当年的那把大锤也被国家博物馆正式收藏为国家文物。今天的海尔不仅在家电市场领跑世界，还积极参与公益事业，累计投入超过5亿元的资金和物资，援建264所希望学校，携手联合国成立海尔基金。其为留守儿童项目拍摄的《海尔兄弟》不仅让孩子们得到了娱乐，还传递了很多生活常识和知识，从多种途径为儿童成长提供关怀和支持。